摊儿吗？到哪儿了？吃什么？炖大白菜。你知足吧啊！现在韩国能吃上大白菜的都是贵族。什么？饭局？不允许啊！我告诉你，家里出事了，快点回来。限你5分钟出现在我视线范围之内，否则连后果自负的机会都没有。计时开始。我跟你说，看来破刘翔的记录不是太多的难事，关键是找同样的媳妇儿。媳妇儿回来了。我让你几分钟到达呀？5分钟。现在呢？你慢，超了5秒。1、2、3，起来。你给我点面子行不行啊？咋了？你给我点面子行不行啊？你当着这么多人面给我跪下，让人家看看是你彪啊还是我彪啊。媳妇儿，还是你心疼我。我心疼你。我是心疼裤子。媳妇儿，叫我回来有事儿啊？出大事了啊！咱家油瓶子又倒了。比这事儿大。那咱家还能有什么大事啊？你自己回头看看。白菜，再看两肚子白菜。不是，我是不是又得给你配眼镜了？咋的了？仔细看，仔细看，有什么变化？仔细看。我出门的时候我数来着呢。再数数。妈，又少了俩白菜呀。又少了俩白菜。你跟我说实话啊，不许撒谎啊。我不撒谎。你是不是拿这两颗大白菜出去追小姑娘了？媳妇儿，这里要两颗大白菜能追上小姑娘，那小姑娘我还追她干啥呀？那你的意思得送你车呀？啊，那车她能留下。不说了，不说了。你这昨天丢两颗，今天又丢两颗，你怎么办？怎么办？啊、给物业打电话，打电话给他们。啊，这那什么，这媳妇儿啊，你打吧。啊，矫情的事你比我在行。你打。哎呀，这不说好了吗？你主外，我主内吗？我马上就要生气。别媳妇，你打。我马上就要爆发。媳妇儿，1、2，千万别说3，轻点。来，物业呀、啊，你好。我业主，什么玩意儿？啊，交完了物业费，啥事都不管了？我跟你说啊，我们家出事了，出大事了，我们家大白菜丢了，我跟你说啊。限你5分钟之内马上出现我的面前，否则你连那个后果自负的机会都没了。我媳妇要生气啊，我媳妇要生气了，我跟你说，挨收拾的不仅是我，物业费明年1分都没有了。计时开始。媳妇儿有样没？还行。老公，其实我跟你说吧，就是你打了也是白打，你知道吧？你昨天那个案还没破呢，是吧？你得靠自己。老公咱俩找找啊，找找，你跟我找找找找啊。看什么呢？看你啊。看我干什么？让你看白菜。白菜，你看看，是白菜，那不是土豆。1、2，哎，不是，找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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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媳妇儿，找到了。看着没？他们家的白菜比咱家多。看出来了吧？啊，我早看出来了，我就是没说。啊，哎，你说他家那老头老太太啊，天天说啊，吃白菜，吃白菜啊，炖白菜，熬白菜，煮白菜，拌白菜，白菜心，白菜片，白菜皮儿 啊，辣白菜。对，天天吃白菜，白菜不见少，还多了，怎么回事？是啊，就是。你说咱怎么摊上这么个邻居啊？找他去。别，我给你明白了，媳妇儿，媳妇儿，我明白你的意思了，这事儿不用你费心，我解决，搞定他俩事儿啊。哎呀，真是太好了，刚接到报案就破案了。我抓你个现行，人赃俱获。不是那个，哎，贿赂报案，不，转移赃物，销毁证据。黑毛黑毛，我是白毛，我是白毛。哎，耗子已经落网，耗子已经落网。你干什么？你要袭警啊？黑毛黑毛，我是白毛，看样子我马上要挨揍，马上要挨揍，请求支援，请求支援。这什么猫啊？你整跟瞎猫似的。你戴个眼镜，你说谁呢？我说他呢。哦，说谁呢？谁瞎猫啊？1、2、3，
兄弟？嗯。怎么你也是贵族啊？结婚五载，下跪五年，这个口令太熟悉了。兄弟，大哥。你俩拜把子呢？啊？不对呀、啊，大哥，我是来抓你的，我怎么给你跪下了？不是你，对呀、啊，我抓小偷的，我怎么给小偷跪下了？起来，你这个小偷太狡猾，居然敢勾引我下跪！不是，好，上五爷，不是，不是，不是，王兄弟，你别着急，你知道吧？刚才是你大哥呢，他谁是我大哥？你刚才不管他叫大哥吗？我管你刚才你大哥给你打的电话报的案，他不是小偷，对，是我报的案。哎。贼喊捉贼，你玩得很高明啊你啊。兄弟是这么回事啊、哎、你说我媳妇说呀，我们家丢了两个大白菜啊、嗯、我回来一查发现我们家南边这个邻居家多了两个大白菜啊、嗯、是我们家南边的邻居家偷了我们家的两个大白菜、嗯、我们家的两个大白菜丢了以后就成了南边邻居家的两个大白菜。哦，明白了，你是说相声的。相声再不景气你也不能偷白菜呀、啊、你啊。不是不是，我跟你说，你怎么这么笨呢？这么点事说的这么啰嗦啊。我跟你简单点说啊、哎、你说事情是这样的、嗯、好、嗯、南边邻居家的白菜多啊，是因为南边邻居家拿了我们家北边邻居家的白菜上的白菜剁啊，又把白菜剁上白菜放到他们家的白菜剁上，他们家的白菜多是因为偷了我们家北边邻居的白菜剁里的白菜成了他们家的白菜剁，他们家的白菜剁。你比他还啰嗦，这么简单个事儿一句话不说明白了吧？啊，不就是你们发现南边邻居的白菜多的白菜多、嗯、就怀疑是南边邻居偷了你们北边的这个白菜、嗯、放了他们家的白菜多、嗯、对对对，现在你偷你的白菜没放回自己的白菜多，被我当场来抓获，来抓获。听见掌声了吗？听见了啊。就你这个口条不说相声怎么着？白瞎了啊。怎么着？走，上物业。不是不是，你走，不是，别着急，走，不是，你听我，这我这不是偷啊，你不是偷，你是拿，我是不是拿？我不是拿，那你是我就什么说说，我是你，我是我送的，什么？我送你白送，我白送，不是我送那个，你凭什么白送？我哎，对我捐，捐。对，我捐的。你怎么就捐呢？但是有个名人啊，那个是叫老毕老爷，不是什么毕老爷，是那个毕尔盖茨啊。这个我知道，是不是？嗯，对，他也捐啊，是他是裸捐，裸捐。是我今天我穿着衣服捐，穿着衣服，我穿着衣服捐。看你这个样子不像啊。怎么？我是我刚要捐，你嗷一嗓子把我打断了，还怪我了？对，是啊。那你啊，再捐给我看看，这不相信是吧？我再捐两个。过年好！现在看起来有点像了啊。什么叫有点？不相信我是不是？相信你看我啊，我跟你说一个，不能再捐了，这不能。哎呀，提前祝你元宵节快乐。喂，这个捐是好事啊。啊，你为什么偷偷摸摸的呢？我这个人他有爱心，我不愿意炒作。是这样，对不对？好好好，你慢慢捐啊。误会我。好好好，我走了啊。哎、慢慢捐啊。再见啊。我走了，慢慢捐。哎。你嘚瑟什么？嘚瑟什么？嘚瑟什么呀你啊？你要不马上支走，他就把我给抓走。你这这么摆平了吗？你刚才是不是往回跑？跑太快，脑子跑缺氧了？没有啊。不是，咱家丢了两颗大白菜，你又捐了四颗，里里外外六颗白菜，还跟人说新年快乐，还提前祝人家元宵节快乐。嗯、你怎么不提前祝他圣诞节快乐呀、啊？哦，对了，还有圣诞节。回来，什么圣诞节快乐？我怎么，同志们？当初跟他搞对象的时候，我妈就拉着我的手，语重心长地说：“姑娘啊，你长点心眼吧，这小子就相当于古代的一种暗器。”啥呀？镖啊！我说：“妈呀，其实他挺可爱的，他不是暗器，他是兵器。”啥兵器？剑。你说你贱不贱？你看看这四颗白菜，你说你贱不贱？
这多大个？我操，怎么我拿回来？我跟你说啊，不就四颗白菜吗？你把我数得成这样啊？这西红柿四颗白菜，这四斤肉，你是不是得把我一块吃了你？这多大的事儿？我给拿回来不就完了吗？我跟你说，这会儿你必须给我放好了，你要是给我丢。哎呀，你这是捐呢、啊，还是往家转呢、啊？不是那个啊，对呀、啊，那个编好了再说。嗯、媳妇儿，谁是你媳妇儿？你看，你别说，她不是你媳妇儿。怎么不是我媳妇儿？昨晚睡觉，她把我踹地下了呢。好啊，那个她不仅小偷偷白菜，还耍流氓呢。你把她抓派出所去。对，又多条罪名，走，派出所。你听我说，哎，走吧。你到我家楼上，什么我家楼上有结婚证。哎呀，你到我家，我家四楼二号，你到我家看看，快。几楼几号？四楼二号。真的四楼二号？我知道小偷是谁了啊！确实不是你偷的白菜。不不，肯定，那是谁偷的呀？哎呀，别管是谁偷的吧。你说我抓住他以后吧，我怎么处理吧？抓住那得把他拘了，把他判了。不够法定年龄，判不了啊。这好吧，他不够法定年龄，找他父母啊，把他爸抓了，把他妈判了。哎。你这个良心倒是很符合法律啊！嗯，这么着吧，就按你说的办啊、你跟我走。我他跟你走干嘛呀？我跟你为什么？刘小茂是你什么人？我儿子。我是他妈呀。你是他妈？这不，我是刘小毛他妈。刚才你说你不是他媳妇儿，现在你又给他生了个孩子，你到底是干什么的？我干什么？我什么都不是，我是他媳妇儿。啊，你说是就是，你说不是就不是。不是，不是，你看啊。我昨天晚上他睡觉的时候，我踹了他一脚，腰上还有牙印呢。来来，你看一下，来，好，让我看看，我看看看什么看呢？我看看一下，看，要不然他不相信。想什么不行？别别别，看一下，你看看什么看？要不然他不相信。看，行了行了，我给你们开了个玩笑，我知道你们是两口子。啊，前两天我睡觉的时候啊。确实看见你们家的儿子啊，把你们家的白菜搬到了对门家的白菜垛上。啊，他彪啊他！他说，他看见这个爷爷奶奶啊，每天在院子里边捡这个树叶子吃，所以啊，就送他们大白菜。哎呦，这可够可怜的。什么呀？人家老爷子老太太又高血压高血脂，人家捡的是那个银杏树叶跑岔河，降血压降血脂。啊，这么回事，这是一场误会。哎，你别说，你们家这个孩子，这个心眼可真好啊。你说说，哎，咱们邻居之间像孩子一样多一点关心关爱，那咱们这个小区多和睦啊，咱们这个社会多和谐呀、啊。我这个保安那当得多安心呢、啊。行了，事情搞清楚了，我走了，再见。哎，再见，再见，再见。好，王长，有空来啊。好，好哎，谢谢。哎呀，我儿子太感人了。哎呀，我儿子太可爱了。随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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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随我。人家常言不都说了吗？说啥？儿子像妈妈。哎呀，什么？那有妻子必有妻父。你看你还有妻子必有妻父，你看你两个大白菜搬来搬去，怎么那么小气啊？你不能跟他儿子学学啊？那你要学，咱俩都学儿子。学就学。学学学学学。